备你只用来处理一个看起来好像还不太会懂、还不太会在眼下发生的事情，解放军的一个入侵，那你的可能呀，准备太旧了。所以我们有些附加的价值，我们要好好去运用。我们怎么去思考台湾的国防能够对世界的安全、区域的安全做出一些贡献？当你有这个贡献的时候，你以后遭遇困难的时候啊，拍谁我很怕被扣了没钱，人家也愿意来帮你。今天如果我们帮忙菲律宾处理他的风灾的问题，帮忙处理他的那个人道救援的问题，下次我们要跟他讲说，这个麻烦一下吕宋海峡我来搞的话，人家也会比较容易赞成你的主张。所以这个是互动，国际环境在这几年有一些转变，大家对于中国的一个扩张性的一个崛起，开始有一些戒惧。日本是这样，东南亚国协是这样，美国是这样，欧盟也是这样。但是在这个国际局势的一个转变过程，台湾能不能善用这个自己的能力，去掌握这个趋势，为我们建立台湾主体性，或建立台湾新的国家再往前，慢慢的去跨出那稳健的一步，那就必须我们自己去厚植我们自己的实力跟能耐。以上，谢谢。谢谢，就是两位老师就是这么精彩的演讲，对，然后就是你看就是日本从以前人家就是嘲笑他说什么金钱外交啊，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小切手外交，然后就是批评他们只有出钱没有出力，然后到现在他们以国际协调为主义，国际协调主义为基础的积极的和平主义，他们也是把自己的国际角色转变得越来越积极。那就是反过来想说的话，就是台湾是不是也不能说只是想说，我们是不是能在日本集体智慧险解禁的这个周年环境下，别人是不是会来帮助我们？我们是不是应该想说，我们能如何去扩展我们的国际地位，而是以更为积极的态度去帮助，还是说去参与更多的国际事务？我觉得真的是一个非常值得深思的议题。对，然后现在就是我们时间还剩蛮多的，那我们就开放一下那个问答时间好了，那就先开放4个左右。那有人要发问吗？不好意思，那没人发问的话，我就先讲第一个问题。梁老师，我想请教一下，就各请教一个小问题就好。首先，我想请教的是，日本对于自己集体智慧权的解禁，还有它军工业的这些军品可以出口这件事情，对于整个国际事务上面来讲，尤其是对于军工业的事务，还有那个军火交易这件事情来讲，对日本还有对世界会不会有什么跷跷板的效应之类的？那对台湾会不会有其他的影响？因为我记得我在2年前有看过一份美国59大厦给的一个终端的报告，台湾其实在世界上的军火出口算是大国，好像有世界排名15还16，还不低。那所以我在想，日本在这个时候加入这件事情，对于整体来讲会有什么变化？然后另外我想请教的是，老师，就是关于您刚刚所说的那个国军的部分。其实我一直很好奇一件事，就是国军跟党军部分这件事情，我们怎么样来把它重新定义？因为就像您讲的，之前做的事情都太过于对那件事情太聚焦，反而激起了他们的反抗心态。那我们应该怎么样来对这件事情做抹消的动作？就像他们花了这1甲子的时间在抹消台湾人对台湾本土的意识一样。谢谢。那首先呢，就是其实所谓武器的外销的重点，当然是指武器的质，而不是那个量的问题啊。那而且透过那个国防工业的发展，其实是会带动很多那个科技产业或那个，比方说
日本一直很想可以自己制造战斗机，因为可以制造战斗机之后，就可以制造民航机。那么如果日本战前的技术然后再加上现在日本的技术，它如果顺利的发展的话，可能有一天波音也会受到它的威胁。因为过去汽车产业，丰田可以打败福特那所以航空工业它也有希望可以往这边发展，对不对？那所以在这个军事产业的这个发展呢，常常会跟科技的发展，还有一些那个民生物资的发展都有关系。好像德国2次大战的时候，它的橡胶，天然橡胶是没办法进来，所以它就发明了人工橡胶因为你需要，所以你必须想办法弄出来那这个有时候就会找到替代的东西，进步就会比较快。所以台湾的像那个资讯业是很进步的，所以类似无人飞机或者什么其他，其实都可以有一定的发展。可是现在这边都被某一部分公司或者大家并不是太重视，那所以类似的这种发展是一个。那最重要的是那个思维的改变思维刚刚文正也提了非常多所以我们的军事跟台湾社会一直是脱节的2次大战的时候，其实台湾人是到战争末期才让你参与一下。台湾人在日本统治的51年左右里面，念过日本军校的人比韩国人少了非常非常的多，几乎是可以说是个位数的人，凤毛麟角。那可是，所以台湾人在日本统治的时代跟军事就是脱节。战后国民党来了，他自己就带军队来了。所以后来台湾人被征兵去做，都是做很下层的那些人力，就是说不是做非常上面的东西。对战略对统领部队整个作战都是非常不容易。那这个原因当然第一个就是说日本甲午战争以后，马关条约来拿台湾，台湾人就抵抗他，所以他对台湾人是有点不太信任，所以不能让里面军事。国民党来又发生那个228。那会抵抗他的是什么？是去东南亚打过仗的这些台湾人，所以更不能让你懂得军事。所以我已经有100多年被刻意的隔离在军事这个专业之外。那这个像文正这些少数先知才会克服各种困难，跟100年来的魔障，开始去投入这方面的研究所以我想这部分文正等一下可以接着对你的问题来说。也没有到魔障我也没办法克服，尤其我是觉得是这样刚才那个问题就是台湾军工产业的部分台湾有可能是前面时期，但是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因为军火出口它是很严重的集中在前面2位，所以很可能第3名以后加起来都没有第1名的1半。那台湾会出口什么？出口子弹。因为美国的2次伊拉克作战，它的大部分的子弹都是从台湾买的，这个是这样。那台湾也不会做生意，报了价又很奇怪，卖出去才发现卖1颗赔1颗。但是因为美国是好朋友，我也不能怎么样所以这是真是赔本在卖。所以台湾其实也不太会做这个军火生意。那另外讲到你说的那个其实我是觉得这个问题是很严重，但是我们要想办法去处理这个问题。那确实就是说，国军里面目前的国军里面，他们的中国的认同跟连结还是很强烈的。那我们常常看到一些老一辈的退将许立农这些人去中国讲一些我们大家听起来都不爽的事情，但是慢慢的在军队里面开始也有些人也不爽。那这些人会开始觉得说，你讲那样子干什么？这有伤我们跟台湾社会之间的感情。那开始有人会去做这些反省，这是好事情。但是就是说，我们要想办法，就是说，一旦你有机会再回去执政之后，你怎么样想办法做一些秋柔和语文来解决我们过去在处理去讲话的那个所留下一些问题。我在这里常常讲一件事情：军队国家化，你要去处理国家，这是个会吵架的问题，因为他都说他是那个华美军事会谈，中华那个华我们在的时候都说台美军事会议，我们都说台。讲到国家的时候，一个华一个台，大家就吵不完。
所以有什么解决方法？就是你不要由上而下去建构他的国族认同，你要由下而上去建立他的国族认同。什么样的方法呢？好，没关系，既然台华搞不清楚，好，我先不跟你争这个。你是花莲联队的嘛？好，你就是花莲联队，你就是整天去争取跟花莲之间的认同。你的飞机尾翼要用原住民的图腾，你的整个基地要跟周边的花莲县政府有很强的连结。你这些人最好也都是由花莲的指定。好，没关系，你是关渡师，那我希望你跟新北市关渡竹围一带有很强的在地认同。不管怎么样，不管你是花莲联队，还是关渡师、林口师，还是冈山官校、凤山官校，大家刚才讲到这几点都在台湾，所以在地的认同一旦建立了之后，这些都是台湾的，哪一个是在广东？哪一个是在广西？没有。那当你是跟花莲、跟冈山、跟关渡这些有地域性的认同的时候，慢慢的，你要让他由下上去建立说，我对这个台湾的人主认同，你就会比较容易。所以其实我们在这礼拜五要发表的这个蓝皮书里面，我们就强调在地认同。这个其实是有阴谋的啦，也是希望我们的部队能够慢慢的去黄埔化，因为黄埔对他们俩太遥远，花莲就在他的脚底下。那这个是我觉得我们可以以后有机会可以做的。另外，刚刚一直在跟大家讲到军工业的问题，其实台湾有一流的治安专家，台湾真的有一流的治安专家，但是台湾没有一流的治安产业。即便是趋势，也是在美国。为什么会这样？台湾为什么是有一流的治安专家？因为美国人这样，美国人通常要跟台湾签什么合约、签什么协定，在1979年断交之后要签什么协定，通常是非常保留，不愿意，因为这一定会被中国 K。但是，唯一在军事上达成协定的，是在2006年达成资讯科技互助协定。上 AIT 的网站上就可以看到，是由双方的国防部官员落款签字，非常罕见。为什么美国人要跟你签这个？因为台湾的治安实在太强了。为什么太强？因为很简单，因为台湾的治安实在太倒霉了。因为中国的有组织的骇客，他们都是以台湾作为实验场。这个是前阵子有个曾委员讲过，不过这个我们10年前就知道了。如果今天他所新发明的病毒可以害进台湾政府的话，那全世界都可以害得进去。所以他先拿来台湾试验一下，这个可以害进台东县政府，那拿去害德国联邦政府绝对没问题。就是这样。所以当我们接到一些外管告诉我们说，哪个政府需要我们协助的时候，我们很简单，我们就拿前3年的样本去给他看，是不是就这个？对耶。所以台湾有一流的治安专家，但是没有一流的治安产业。为什么？因为我们还没有办法去处理这种非传统性的国防产业。那就有2个比较有传统性的国防产业，造机跟造舰，其实都在流失。当然最近有条新闻叫汉翔的民营化。那汉翔民营化不是一件坏事美国的军工产业都是私人的都是民营的。不是一件坏事，但是他怎么样去跟国防部之间有怎么样的合作关系，他才不会做完台湾的战斗机之后，马上把资料拿去中国，这个我们要去思考。那这个是我们在做重返执政之后一定要有的一个政策准备。像潜舰国造，潜舰国造很多人都觉得台湾大概做不出来，我们还是跟美国买，我们还是跟这个日本买。马英九最常讲。如果美国愿意卖给我们，就变预算。这句话什么意思？就是台湾不买。我们要买 F-35B， 就代表什么？我们不买 F-16CD。那大家清楚这个话的意思。怎么说呢？如果美国愿意卖给我们，我们台湾就愿意买。问题美国不可能卖给你们嘛，因为美国自己不做啦，他不做传统潜舰呢，他怎么卖给你？所以你讲这个话是空话。那我们知道这个话是空话。如果台湾需要有水下的战力的时候，我们就必须思考这件事情。
我们一定要自己做，而且要坚定信心，就是要自己做。我们不要忘记，美国人或者我国人常常拿一件事情来要求我们在野党或执政党都一样啊，你国防预算要调高，像刚才明俊讲的，国防预算调高 GDP 3%，大家都讲到烂，你们知道 GDP 3%是调多少？从去年的预算水准，如果调到 GDP 3%，表示你的国防预算要增加1100亿，你开屁！你花得起吗？1100亿不知道是几百个文化部加起来的预算。那如果这个钱你拿去再去砸到那种莫名其妙的军购案里面，讲实在的，我觉得台湾不应该花这个钱。可是如果有这1100亿，是每年哦，不是哦，是每年哦。你把这些钱拿去看看我们的船厂需要什么基础设施，看看哪些东西我们中科院可以做，看看哪些东西我们汉翔可以做，看看我们可不可以再扶持多一些趋势。这些钱就会跟我们的经济发展相结合。大家不要忘记，所有的产业都有可能外移，只有一种产业不会外移，国防产业。所以这个是台湾在制造业转型的一个好的机会，所以我们一定要想办法。就是如果今天大家真的觉得说我们有强化国防力量，那就真的得从实验室、得从工厂里面开始做这件事情。那民进党目前真的都在推这些事情，啊，那也获得一些帮忙，像比方说前进国造型，很多人都真的觉得他们做不起来，真的。台湾能够做的比例大概是75%以上，就是一超前舰，不是那种两光的哦，5726工艺哦，是先进的哦，至少是日本80年代水准，台湾有75%的自制比，那只有25%你做不出来，那这25%做不出来，我们怎么样去想办法？你用逆向也好啊，你用外购也好，那你如果只是为了这25%做不出来，你说我不做，那你这辈子也不用做。你不要期待有谁会傻乎乎的把前舰卖给你，不会的。那更何况是我们如果能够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让我们的台船，让我们的其他的造船厂，让我们的汉翔有工作机会的话，那这些都会留在台湾，这些都会对于我们产业的转型，对于地方的经济发展都有很大的帮助。所以我们要思考，要用新思维，一个是国防产业的自主化，一个是国防贡献的全球化，去思考我们未来国防的一个转型。那以上谢谢。那个美国政府似乎是鼓励台湾跟中国对话。那个卡特政府他到台湾来的时候也就说，我们尽量跟中国去对话啊。那美国他不担心马政府他一直靠到中国那方面去吗？那如果说中国他不用军事来打台湾，他是用经济方面、其他方面来渗透台湾，那美国他不怕台湾倒向中国大陆去吗？那还有，美国他在内湖那个工程，他为什么做那么大？他不会担心台湾以后如果说倒向中国大陆去，他那个地方他要做什么用呢？这个都是这样。这里第一个问题，那另外一个问题是说，最近有人是主张说台湾要中立化，啊，那个中立化，那这个问题，就是不晓得是两位老师的看法如何？谢谢。看都站起来还是这样。那么第一个，我刚刚有提到韩国的例子啊，就是说丁大中跟北韩开始对话、开始交流，甚至援助北韩跟北韩关系修好，他因为这个拿到诺贝尔奖啊。但是那个时候韩国的防卫预算一直开始大幅增加。那所以最重要的不是那个对话的形式，是你的
国法，刚刚陈文正一直提到那个想法是什么？你防卫的内心是什么？你有没有要防卫自己？甚至有人讲说，如果台湾现在这样的想法，甚至有很多我们最近抓到很多共谍，都大部分几乎都是军方那这样的话，美国是不是敢把先进武器卖给你？那很多情报都被送走的话，所以重点不是你有没有什么样的武器而已，你有的是你有没有什么样的决心这个是我想很重要的。那至于说我们现在是跟美日在一起过去整个想法，那你现在中立是什么？你是先跟美日切断各种这个军事上的可能性嘛，对不对？所以中立不是自己主张而已，必须是整个周边还有你自己有没有防卫能力的做前提像瑞士一样的所谓武装中立的能力有没有所以并不是自己喊而已所以像人类学里面有一个理论叫霍基理论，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2次大战的时候，在南太平洋那个日本为了要去打太平洋战争，所以把一些岛就修了机场，然后飞机就运来很多补给那后来美军反攻以后，美国又占领了这个机场，然后又很多这个美国的飞机开始运补很多新的东西就送过来了。那所以这个南太的某些岛屿里面呢，这些原住民看到飞机货机下降的时候，他就认为说这个是神载东西过来的所以就变成对货机非常的崇拜，因为每一架载过来就会带巧克力带一大堆他们没看过的东西所以他们就很等待他们回来。但是2次大战结束以后美国人就不需要了，日本人也回去了所以这个机场就荒废在那边。那所以原住民就去模仿当时美军跟日军在机场上的行为，他们把椰子壳套在头上两边好像耳机，然后做很多仪式，然后看飞机会不会再下来可是做这样的仪式，怎么坐飞机是不会下来的。所以刚刚文正提到很多自主国防或什么这些东西都是确实具体的去做，不是把它名词不断的使用而已。那现在台湾自己对自己的防卫还没有确立，对自己的这个包括防卫的能力也好，防卫的意志也好都没有，然后就去思考很多奇奇怪的东西，包括马政府最常做这些，就像这个服贸或者是自经区这些都跟那些椰子壳是一样的意思并没有真正对台湾的经济或防卫可以有什么帮助所以我想现在台湾的最大的问题出在哪里？就是在这里。你就算有了这些武器，如果你没有防卫的决心，这个武器是没有作用的，没有作用的。然后你这些是要做什么？所以文正刚才提到，不只是要防卫自己，甚至要对国际有贡献。那我们现在我们的军队大部分是什么？救灾的时候已经发生事情了，出来善后，台风以后把树垃圾拖一拖，泥沙挖一挖。可事实上，在民进党政府的时候，有类似反恐办公室，很多是防灾的事情都可以做。所以像其实这次高雄的这个问题，这马政府上来把这个反恐里面，特别是把消防那一块切出去。那为什么切出去？因为有一个现在要被关的那个署长，为了要买很多东西，所以环保署对这些这个瓦斯或其他，它有各种，所以在反恐办公室的下面，其实是有很多可以整合的军队的这些能力是可以整合的，包括刚刚文正提到我们的产业发展，也都可以透过这个把这个都强化起来。但是因为政府没有马政府没有那个想法，所以导致呢这里面消防队只会去灌水的话，有时候不见就很多问题是没办法解决的那所以需要整个政府整个这个社会在这一方面有一个意识，有那个能力跟整合日本只要发生一件事情，像阪神大地震之后，日本的国会在1年之内立了60-70个法律，下次再发生地震，所有的问题，包括山崩下来2 A 跟 B 的田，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面，结果因为地震滑下来，2块地重叠，那以后那个地的所有权怎么办？
这样的法律通通都定好，所以后来它再发生，他也知道怎么行动，所有的 SOP 都弄好。那说怎么样法律上怎么处理？可是我们是痛定不痛啊，不是痛定思痛，很多问题都可以看到这个。我想这个是很大的。今天在谈这个防卫的问题、国防的问题，那个意志是非常重要，目标是非常重要啊。那这一点，我想文正可以补充一下。美国在意美国的想法，你会自己很烦恼。那马英九跟中国走得很近，美国人也骂，美国人不是不骂。那我们不跟中国走得很近，美国人也骂，所以美国人好像怎么样都会骂。那你如果一切事情都要依美国来思考的话，其实一定程度的，你的台湾主体性跑哪里去了？那你的台湾有真的独立吗？这个也要思考一下啊。所以我是觉得说，如果我们有去看台湾关系法，你有仔细读它的话，它只要和平解决，它只要和平解决，它没有说你台湾一定要怎么样。那台湾一定要怎么样，或者要怎么样，是我们追求的那个目标。那如果我们真的觉得那个目标是值得追求的，那我们就要来建立能够和平达成那个目标的本事。那在你没有办法和平达成那个目标的一个本事情况之下，那当然很多人会选择保持现状，因为他又想那个又怕被揍，所以才会这样子。所以我是觉得核心的问题还是你台湾你的本事自己的本事要建立起来。那这个本事未必是只有军事那有包括经济，要有包括我们自我防卫的决心等等很多。那这个外面人都在看。那一旦你台湾有这样的本事，有这样的决心，大家才知道说你这是真的是认真的，才有可能在必要的时候能够支持。以上，谢谢。我是来自日本，那几天前才来这里，所以想听一下台湾方面对日本的安倍首相的